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6月30号礼拜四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议会定期大会拄结束，建设委员会上午就邀集市府经济发展局参访员工工厂，一方面了解市府府道的状况，另外一方面也深入体会员工工厂的经营模式。其中议员对着水凝胶、医疗用品的推广甲应用，拢非常热闹。迎接暑假来临，议会建设委员会为了了解咱市员工工厂经营的状况，上午实地参访林德区2间员工工厂，其中一间全国唯一以着水凝胶作为主题员工工厂，内面详细介绍水凝胶的应用，为医疗器材到保健生理，甚至用力精油，开发出一系列的芳香公仔等等的文创商品。现场也有 DIY 等等。和委员会成员大开眼界。今仔建设委员会所有人员来到这，会使讲是大开眼界啦，吼，大开眼界。因为呢，拢唔知讲，伫阮的经济发展局吼，这局内底人所辅导的员工工厂吼，到底是做啥物好到啥物情形？当然，这是阮的职责，所以阮今仔来。算是说讲是大开眼界一个啦吼。这丰泰水泥胶呢，阮今仔搭体会真济，也用途真济，不管是伫咱人体内底身体健康、生意多方面的也用途真的相当的广。阮今仔嘛去做的 DIY 吼，那更体会一下说，这个丰泰生意呢，从老到中到小吼，他们都很喜欢来的观光工厂，所以今仔互阮建设委员会所有成员呢。真的收获良多了哈！台南市政府的话呢，为了要鼓励我们一般的市民的话，在假日的话呢，要有一个所谓的具有深度的旅游，所以呢，台南市市政府的话呢，就由市政府来主导、来辅导我们现在的话呢，全台南市已经有20几家的观光工厂，其实每一家观光工厂都有它的特色。举例来讲，我们宏泰水凝胶世界，我们就是用我们已经制造30年医疗器材的一个经验，那当成它的基础，然后呢由那个介绍水凝胶水凝胶的由来及它的应用，然后呢来讲到说所谓的医疗健康保健以及身体环保跟环境的环保，让游客来的话呢可以由点而面全部了解我们的话呢在医疗保健方面的一些努力。另外，业者为了推广节能减碳，不但伫户外打造一间水景的温室，利用负压循环系统，透过水雾甲大型的循环扇，将循环气流带入去室内，借此降低人体表面的温度。利用负压循环代替冷气空调，不但会当节省15倍能源，更会当降低二氧化碳的排放。和参观的议员拢非常的热闹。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太阳能电池伫制作的过程当中，会产生大量的事业废弃物，也就是含硒油泥。伫过去只会当做到油的回收，不过经过成功大学团队5年来努力，以及业者的协助，现主是已经会当将硒泥回收，转化成会当利用的商品。太阳能电池制作过程会产生亲像安尼的含硒油泥，经过分离了后，会变做油甲硒泥。过去硒泥只会当被当作是废弃物，但经过生态团队5年研究、持续改良方式，甲业者之间不断沟通协调，目前总算出现了良好的成果。平均每一个月会当回收200吨的固体硒泥，和太阳能业者甲回收业者拢大大的肯定。他们跟我们呢，来厂内共同开发，来将这些废弃物做转换成中间原料，
那到中间原料呢？什么样的中间原料？也就是说，钢铁业它在炼钢的过程里面需要一些炼钢的辅料，里面的成分是很雷同的。那在成功大学的指导之下，那我们呢，他们成功大学培育了成雅公司。那成雅资源科技就是专门把在太阳能的这个切片厂产生的这些废弃物变成中间原料之后，接收下来把它做成炼钢可以用的这个辅料那么的制品。那已经很成功的把它去化。销售到国内的南部几个大的钢厂。一般钢铁厂在使用这个冶炼的辅料，就是用细铁。那台湾没有细铁的这个生产，全部都是100%进口。那我们把这个2次资源做成了这个碳化系锭呢，取代部分的细铁。好，那我们这个部分呢，可以让台湾的这个细铁呢使用量减少。然后我们用这个替代产品，那在效益上呢，钢厂呢可以节省成本，因为我们这个成本比细铁呢价格还要低。那取代之后呢，效果又更好用。会当做到废弃物资源再利用，新代研究团队就是朝向永续发展、环保绿能的目标迈进。过去如果没有把这个资源循环的这个事情做好的话，那这些东西他们就是到处乱丢乱倒啊。那为什么要到处乱丢乱倒？因为法令规定，你把油回来做燃料油之后呢，剩下的这些泥料应该要去焚化掩埋，但是这需要处理成本，这些业者就没有乖乖的把这东西拿到那里去。那我们现在这个系统就完全不是过去那样的做法，就完全资源化，油回到系统上继续再做切削油，剩下这些油泥油料，最后的都到钢铁业去，那可以完全在完整的资源再利用整个系统。回收废弃物所制造出来的细铁品质产量拢稳定，未来将规划扩大厂房，让产量增加，并外销到日本、韩国，成为出口产品。台湾新闻网之后采访报道。讲到失智症，乐兰州失智症协会认为第一个需要推广的观念，就是爱知影这是一种疾病，并不是单纯的老去。为了鼓励家属带患者行出去户外，协会伫高铁台南站的赞助之下，7月5號將要招待朋友甲家屬前往高雄南園去遊覽。熱蘭州失智症協會成立10個來，除了導入朋友甲家屬服務，上要緊也是推廣失智症的認識甲預防。當然，為了讓輕度患者冇機會出外旅遊，喺高鐵台南站中的協助之下，7月5號上午將坐上愛班車，免費載一群朋友甲家屬到嘉義高雄南園佚佗。我想那个失智症现在预防胜于治疗，我们要预防失智症，延缓它的发生，发生也要延缓它的退化。所以我们协会有提出一个3动2高，就是头脑要动、休闲活动、有氧运动，那么高度学习跟高抗氧化食物。那这次高铁的活动非常好，完全符合这样的概念。就是让我们的民众能够走出来，然后跟其他的人物互动，然后去学习新的东西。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假设他们已经是轻度的失智症的话，就可以让它速度延缓下来？正如刚刚理事长所说的，这次的行程有点短了哈，但是我们可以借由这次一个经验，我们或许下次可以把行程推向更远一点的地方，例如说到台中去啊。台中我以前在台中当过副站长。台中也有很多不错的一个地方，可以让我们的病友可以去走走看看。会中除了这民代参与见证这场公益的送票，肖局长刘淑慧嘛到场再来好消息，也就是争取为伫林新路的无障碍之家有一栋了后，将作为随地家园，提供失智朋友的完整收容。第一新闻顾及郭博义采访报道。暑假来临，真侪家长想要带囡仔出去佚佗，但是又搁惊晒日。现阵时到购物中心，大心的打造一个气垫乐园，让家长免晒日头，地当陪伴囡仔清凉的欢度暑假。购物中心伫6月30號到7月12號這段期間，舉辦暑假侏羅紀恐龍氣墊同樂會以及原始人氣墊遊戲，讓小朋友攏算甲真歡喜。也讓家長會當佇安心舒適的環境當中陪伴囡仔，唔免佇戶外曬日頭。購物中心大心的為人客設想，
一推出就受到大小朋友的喜爱。为了这个暑假，一连串的规划了好多小孩子的活动。那第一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恐龙展。那7月2号到3号又办了一个毛小孩的活动就宠物展宠物展。那个8月又办了一个就是我们所期待的就是那个啤酒节啤酒节所以说今年的暑假在南环购物中心是非常丰富，还有很多的活动跟呈现给我们那个台南的乡亲跟台南的消费者。有兴趣的朋友会当购买散步恐龙气球，只要凭着发票，就当免费入场游戏。使用购物中心的会员卡购买，会当有更加优惠的绩效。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咱先休困者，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我的心随着爱启程，前往有你陪着的地方，无论是哪个方向。我的心随着爱启程，前往有你陪着的地方，无论是哪个方向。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市府为了打造台南成为世界文学之都，除了建设文学纪念馆、文学家宿舍等等的议题，现主时嘛要推动文学翻译。第一本作品就是将叶石头的8篇经典小说翻成英文。叶石头是台南，嘛是台湾真有代表性的文学家。不过过去因为欠缺翻译的作品，甲国际文学界真少互动，所以这摆市府文化局推动文学翻译计划首要目标，就以叶石头作为对象，并且邀请美国加州大学教授杜国清来主导，上午正式跨国出版，并且选定该文学纪念馆来发表。我们一直希望说，台南市不只是一个历史文化的城市，也是一个文学之都。所以赖市长就一直主张说，我们应该将我们台南重要的文学家的作品介绍给不同的国家的人民可以了解。所以我们就选了台湾非常重要的一位文学家叶石涛文学家老师的作品，那做了一个选集的一个外译计划，那里面有8篇老师非常重要的一个短篇小说。那大家都知道叶老他的短篇小说是最为大家所乐道的，那而且里面的文学作品其实跟台湾这一块土地都有非常密切的关系，所以我们相信这一本在美国发行之后，应该也可以获得很多爱好文学的人的一个喜爱。局长嘛强调，将台湾文学翻译成各国的语言，已经是台南的使命加责任，所以未来将持续整合国内艺文学界资源加合作，让台南、和台湾文学行入世界舞台。电新闻军及郭博义采访报道。位伫宽和街水石现代艺术馆庆祝落成启用，第一档特别邀请日本国宝级的书法家松田普传来进行为期1个月展览。机会难得，邀请民众前往欣赏。来自日本国宝级的书法家松田普传，以传统书法的基础所创新的抽象书法技术，已经无边境限制，嘛无限形体、媒材加文字的结果。而且现场创作进程也可以先模拟教师思维动作，参照音乐的旋律同款。別なものってもう特に今まで
从传统书法当中演绎出来的一个艺术，现代艺术的作品。那今天他特别写这个半，就是从传统，它其实是以传统书法作为基础，然后再表达，再配合就是当下的主题来做一个演绎。已经高龄75岁松田普传嘛，因为伊的作品已经不只是字，而是点线面的优雅结合，所以备受各界推崇，需要请到世界各地进行国际交流。而这摆嘛，应台南水社现代艺术馆落成启用的邀请，成为因第一场的展览。说75岁了，但是还是有接到很多国际之间的邀约。他觉得说，趁自己还很有精神、很有体力的时候，要赶快呢，就是来进行这样的活动。其实我想，那个整个中华文化，特别是书法文化，我们觉得都是在整个的亚洲。那特别是台湾、日本跟中国。那台湾当然很多书法家，但是我觉得在所有书法节的整个潮流跟脉络里面，我想把书法跟抽象化结合的这个艺术家，我想台湾目前比较没有人是走这个走派。那我们总是期待可以把不同的艺术家引进到台湾，那增加我们的国际视野。该展览对7月2号到7月31号，欢迎大家共同来欣赏这场书法界盛事，嘛见证松田普传的风采。台新闻军及郭博义采访报道。由文化部甲市府文化局指导，宜园路群河顶顶侪侪社会福利单位共同协办的台南爱乐管弦乐团2016公益巡演活动，7月2号暗时将伫台南文化中心演出。希望借此募集发票甲物资，来帮助弱势儿童甲植物人。台南爱乐管弦乐团用耍音乐做公益的心态，长期以来举办过不少公益慈善活动。今年的爱乐关怀系列总共9场全国巡回，7月2号暗时将伫台南文化中心演出，邀请市民做伙来听音乐、做爱心。有当时啊阮这议员开记者会一般的拢是有关的政治啊，今仔日开这个公益的这个记者会特别有意义。社会有爱，就因这些团体在座的好多的团体都是付出的爱心的团体，那借着你们的抛砖引玉，让社会更加有爱。那我们7月2号公演嘛，在这个文化中心，那借着媒体大那个广播让大众也知道。伫下晡活动宣传记者会当中，包括侪赞助单位、甲受助单位，也拢共同出席。现场佮邀请奇美博物馆的建筑师蔡宜章演唱2首乐曲，场面热烈。另外，今年音乐会还有一个重要意义，就是替四中钢琴家谢承恩遗忘。谢承恩不但家境清寒，而且佮曾经得过总统教育奖，奋发向上的精神，带伫社会各界来学习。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2016台南市管乐季7月2号到8月28號，將伫新華演藝廳登場，總共8禮拜16場精彩表演。除了7月10號的開幕場以外，其他15場攏是免費予民眾欣賞。2016台南管乐季将伫7月2號到8月28號，淡新華演藝廳登場。這屆除了本市濟音樂家參與之外，特別閣邀請了法國共和軍樂隊指揮家菲利普·費洛以及日本薩克斯風演奏家井上麻子來到台南市管弦樂共同演出，開啟民眾無同款的音樂感受。我們今年透過王執行長他們長期在國際上的這些管樂團體的一些交流，所以今年很難得可以邀請到法國共和國軍衛隊的這個指揮，還有日本的薩克斯風的音樂家，以及
法国的萨克斯风的音乐家，跟我们的台南市管乐团来做这一场可以说是非常精彩的一个演出了哦。那是值得大家共同来期待的。那我知道我们台南市管乐团这几年来，其实在很多的学校在扎根，基本上我们管乐团的成员很多都是在学校指导管乐团的老师，这种老师级别对了哈，所以水准非常高。那这一次又邀请国外的这些指挥跟演奏者，大家共同来合作哦。其实这也是不断的来提升我们的跟国际之间管乐的一个交流跟演出的一个水准啊。那这过程其实很辛苦啦，我也谢谢王执行长多方的一个联系才能够促成。另外，我也观察到说，这一次的这些节目的演出，其实你会看到很多不同类型管乐的组合包括像竖笛的重奏啦，包括像低音号的四重奏啦，那当然也有大型的这种管乐的整体的一个演出。那其实这一次的管乐，我们知道管乐的乐器类型非常非常的多，相对的它的多种的组合其实也是非常的丰富跟多元。除了会当欣赏到国内外专业的音乐演出，也有赏月集章换美味活动，互民众伫咧欣赏音乐的同时，也会当享受当地美味点心。台南新闻网采访报道。暑假开始，市府的青春专案也正式起跑。今年总共规划8大类，超过160场的活动，要让青少年朋友过一个健康、快乐又个充实的暑假。随着暑假来到，青春专案也将开始启动。市府教育局规划8大类各式的活动，要让学生快乐学习、热情参与。其中，伫南营天文馆，就规划了台南天文嘉年华的活动。除了会当学习各类的天文新知以外，也有火箭制作的活动，非常引人注意。天文馆的活动，我们也是在暑假期间，从这个7月2号左右那我们就有开始来办这个暑假的这个天文嘉年华。那地点呢，涵盖了这个我们有这个大内的这个天文台的部分，还有我们在市区的儿童科学教育馆，那我们把它整合起来。那最主要呢，也有这个天文的活动。这一次的主题是以火箭来可以实际来操作这个火箭的内容那还有很多这个动手 DIY 的有关天文方面的这个活动我们也希望家长们，这个是老少咸宜，我们也是希望家长们呢能够带着孩子们呢一起到天文台，或者是到我们的科教馆来做这个知性的之旅那也促进这个亲子之间的这个感情。台南天文嘉年华为7月2號到8月21號，每禮拜假日舉辦多元主題活動，非常適合親子同樂。有興趣的民眾會當上南營天文館的網站查詢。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新聞之後，咱趕快來關心氣象。明仔載10分，有時好天的天氣，溫度30度到34度，落雨幾率1成，海面平均風力4級到5級，上大最好是8級。感謝你收看6月30號的中嘉台南地方新聞，我是陳美泉，咱再會。